三五知己坐在一块儿，聊聊天啊，喝点茶，做点吃的。尤其我这人啊，有点手艺，好做饭，腌个白菜啊，腌个胡萝卜啊，腌个青萝卜啊，腌个紫心萝卜啊，弄得挺好啊。有时候怎么老吃萝卜？吃萝卜顺气，啊，你看今儿我们家还没来人了，要来人呢，我得让他们痛快痛快。师傅，不禁念叨，我们给您送好吃的来了。我给您带什么来了？哎呀，师傅，这您认得吗？这我太认得了。这叫棍叉山楂，什么名字？这都是新的。您瞧我这个，哎呦，你拿的这可是老北京小吃。当然了，这叫焦圈。没错，焦圈你也知道啊？当然知道了。这是咸菜丝儿。哎，这个不全，因为这个它是跟豆汁儿配一套。哎呦，豆汁儿呢？你这可是半套。豆汁儿怕洒了，没给您拿来呢。你瞧瞧，拿到哪儿来？不是喝肚子不也洒的吗？哎，没关系，一会儿给您拿来，您就能。小四是东北人。当然了。你还知道老北京的小吃？我来北京喝的第一个特色就是豆汁儿，真不容易。当时差点喝不下去，后来越喝越好。你这个从哪儿端来的？从抢的。你赶紧投案自首去吧。啊，这我们的小吃叫糖葫芦。糖葫芦，哎。这还是老玩的，师傅，来喽，串门来喽，又来人了，看见来了，来了，好孩子们，快来快来，哎呀，来就来吧，怎么还买东西都？知道您爱吃这个，哎呦，我的兄弟，来点这个吧，太好了，哎呦，好东西都，太好了吧？你告诉我这叫什么？你知道吗？盆糕，盆糕啊，你告诉我盆在哪儿呢？拿走了，这手叫盆。